这一网上了一条鲳鱼啊，这双鱼还带着鳞片的，闪闪发光，还是活的，看看它能不能蹦跶起来。你看，活的啊。一路航行啊，现在东经才到124度啊，还要好久才下网。一路向东啊，开了有24个小时了，天色马上也要黑了。已经到达目标海域了，网整也丢出去了，准备下网了。有人问我为什么回家才1、2天就出来了？生活不是竞技场，也许我们生而不同。有人生来就开苦力门，有人只能在海上浮浮沉浪，但是那都是我们梦想起航的地方。别怕受伤，别怕失败，有情人的期盼。有理想的支撑，我们都将在自己的世界里找到方向。我如此，你也如此。愿我们都带着少年之气，能继续与这残酷世界浪漫交手。这个新航次的第1网已经顺利下去了，4小时之后再见。现在所在的位置是2161海区。因为某一些原因呢，比计划的要提前一些下网了。现在10点钟，准备起网。因为16号、17号海上有风啊，政府通知不让出海了，不让作业了。现在起网要回家了。这一网上来了啊，刚刚出来又要回去了。一进一出，柴油加人工，最起码亏5个 W 打底了。这一网上了一条鲳鱼啊，这双鱼还带着鳞片的，闪闪发光，还是活的，看看它能不能蹦跶起来。你看，活的啊！第1网，小小一网包，哎，没东西啊。要起来喽！产量太低了，网包都下不出来。神经病啊！拖的什么东西啊？这第1网拖的不知道啥玩意啊，不知道拖的啥东西。这有个企图逃跑的章鱼啊！这个章鱼也企图逃跑，你看看，跑得可快了。这个不是海蛇，这个细细长长的不叫海蛇，这个叫花鳗啊。这边也有好几条啊，上面这个叫花鳗，下面这个叫七星鳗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小鲳鱼倒是有好几条啊，大，正好女儿要回来了，可以带回家给女儿吃。这个叫做花蟹啊，也叫毛蟹，它学名上呢叫做某种鲟哈，具体什么鲟我忘记了。这个螃蟹一般清明时节会比较肥。竹节虾也来了一个啊，好久没在我的视频里面看到竹节虾的影子了。该说不说，竹节虾确实非常的漂亮，难怪称为虾中爱马仕。这一只黑不溜秋的、黑不拉几的，这个叫棉蟹啊。棉蟹是螃蟹杀手，它专吃螃蟹的。一般玩海缸的人呢，特别怕这种螃蟹啊，一不小心养的螃蟹就成了它的腹中之物了。这个爬得飞快的，这是一只寄居蟹啊，脱了壳的寄居蟹，找不到房子了，正在到处找房子呢。他在找房子，找不到房子，愁眉苦脸的，跑得飞快。这一个寄居蟹就不一样了啊，是豪华单间，安逸的很啊，坐在里面一动也不动的。你看，这一网拖的全是垃圾多啊，现在开始销货了，就这么一点点东西。这边海啊，居然发现一个猫眼鲈啊，有点出乎我的意料。看看，这个叫做元宝蟹啊，也叫馒头蟹，就是之前非常火的啊，抱着老婆跑的那个螃蟹。这个鱼呢，这个鱼叫做白骨鱼啊，白骨鱼属于不贵又好吃的鱼。这个鱼晒成鱼干啊，贼下饭。这一网这个小鲳鱼啊，倒是脱了不少，不过脱网的鲳鱼呢，它的鳞甲保存就没有那么好，所以品相看起来会差一点。这一网产量不咋地，但是各种奇奇怪怪的东西
倒是有不少啊。这个叫海葵啊，也叫沙蒜，这个东西做汤啊非常好吃。又来了一个竹节虾啊，刚好凑成了一对。现在这个季节呢，不是竹节虾的季节啊，所以这个虾产量会比较低。这有个贝壳好不好看？这个贝壳呢还是个活壳啊，里面带肉的。这个不知道好不好吃，看着花里胡哨的，有点不太敢吃啊。这一网鱼货挑完了啊，开始清洗了。这里呢有这个小虾子啊，这个叫白葱。木鱼地就起来啊！第一网收工了啊，啥东西都没有。好了，渔网也收起来了，踏上回家之路，东海一日游结束了。所有船航向都一致啊，全部都在回家的路上了。航速8节啊，对西方向，就是明天晚上10点钟左右到家。这一网就这样了啊，拜拜，我们下一个航次再见。